好，关于拉琴呼吸的问题，我再给大家解释一下。我在基本功训练营里面确实说过啊，只有下半弓段或者说下半弓，因为它俩是重叠的，要呼吸。然后一般来说，中弓弓段和上半弓段就加起来叫上半弓，这个是不呼吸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在基本功训练里面，我们大量拉长音，所以不要用呼吸去干扰你的弓子运行的平稳。因为很多人抖弓子是在中弓弓段抖啊，一转换哒哒哒哒哒，这弓子就开始抖了。所以在这个地方不呼吸，其实是能够把弓子的重量完全放在弦上，让它自己动。你不呼吸，你的这个胸腔没有起伏，这儿你就没有一个相冲的力量，看见没有？你比如你胸腔起来了，顶起来了，你这儿正好下手腕，就容易抖。所以在这个地方不要呼吸。而且呢，你在拉曲子的时候，就大量的曲目，绝大部分的曲目，它不会在中弓拉这个分弓的，连弓也不会在中弓拉，所以你在拉长音的时候就不要呼吸，这个地方一呼吸你就肯定抖。大部分的分弓咱们都是在上半弓段拉的，对吧？所以这就是分弓段在基本功训练里，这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内容。那么好。但是在曲子里面不一定只有在下半弓是呼吸的，因为曲子里面你大量重复，比如说都是从头到尾都是分弓，然后你就一口气都不吸吗？这不可能啊。所以呢，我今天打算用一个比较冷门的方式啊，就是用飞机起飞和降落的这个感觉，去给大家讲一下这个拉琴呼吸的问题。首先我给大家做一个科普，就是飞机起飞呢，它有3个速度啊，这个是跑道，飞机从左边到右边起飞。那么大家知道这个飞机起飞的时候有3个速度，一个是 V1，OK， 这个叫 decision speed， 就决断速度。然后呢，还有一个 VR， 这个叫抬轮的速度，抬前轮的速度叫 rotation speed。然后还有一个 V2 是发动机就是起飞的安全速度，所以这个叫 take off safety speed。OK，TSS。那么好，简单的说一下这3个速度是什么意思哈？决断速度是什么呢？就是说你到了这个速度的时候，决定你能不能刹停。就比如说你一个发动机失效了，如果你小于这个速度，你可以刹车，你就可以在起飞之前跑到尽头之前停下来。但如果你大于这个速度的话，你就必须硬着头皮飞。为什么？飞起来要比你在下面刹车要更安全。OK， 所以这是 DS 这个 V1 速度。抬轮速度呢，就是在这个地方的时候，你必须要起飞了。如果再不起飞的话，你就冲出跑道了。所以这个呢就是已经飞起来了。OK， 这是个动作指令。然后到 V2 呢，这个叫起飞安全速度，是什么意思呢？这个是这是最关键的一个速度，就是说单发失效的情况下，仍能安全爬升的最低速度。这个是你发动机失效了，但是只要能大于这个速度，你就可以继续爬升。跟拉琴有什么关系？你这么想，这就是整个跑道。OK， 从这儿飞机停在地上的时候，300多吨的大家伙停在这儿，是不是最重啊？所以很多人拉弓根是最重的，滋一声。OK， 你看他们拉琴都是这样的，你看吗？初学的人都是这种声音。但是拉弓肩的时候反而飘了，滑好长一段时间才进来，都反了。应该是弓肩的时候最重，这个地方要咬住弦，而弓根的时候呢要轻。这就是为什么在弓根提气的原因，因为你飞机飞起来了，你要把这个气提起来，然后降落的时候呢一样，也是降落的时候是不是飞机那个后轮先着地啊，对吧？然后才前轮着地啊，最后随着它的速度慢下来，整个这个机翼都会往下坠。它的速度慢下来之后，它的整个重量才能落在跑道上，是不是这个道理？所以飞机在接触跑道那一刹那，其实它是很轻的，甚至它会平飘一段时间。这就是为什么在下半弓下弓的时候一定要这样去放，而且我不会在弓根放弓，其实我会在重量的中弓放。你看这个地方永远不会抖。最著名的一个例子，我在基本功训练里面也讲了，西贝勒斯的协奏曲，对吧？
所以只要放在这儿，它就不会抖。你放在这儿，它就会抖；你放在这儿，它也会抖，因为这儿是弓子的重量平衡点。那么在这张图上，这个重量平衡点在哪儿呢？就是这儿啊 ，VR 啊，对吧？它起飞的那一刹那就是它的平衡点。V1是什么呢？长度的中弓嘛。你在这个地方要抬腕了，看见没？所以拉到这儿要抬腕了，然后放上去就起来了。这个飞机起来之后就把它送走就完了，不要在这个地方压它一下。很多人在弓根为什么有那个难听的声音，就是因为它的力量太大了，这个弓头重，所以就栽进去了。应该是直接就起来了，然后再落下来。如果能掌握这一点，你的弓根就完美啊！你这个声音永远不会呲掉，永远不会就是拉出来非常丑。